去那个方向，哎，老车走了。桃花，桃花现在不听话了，她已经是现在也是觉得出名了，啊、人生励志。火腿肠，火腿肠叫啥？叫红烧肉，叫火腿肠。叫 来一开机。开机。你看着呢这个，开了吗？不桃花是，桃花，这个。找桃花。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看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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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<这块 S 3> 看这里，看这里，看这里。<桃>哇塞！ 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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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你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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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 嗯。嗯 <laughs> <noise> 是,是，其他部门的实习生叫他妈，妈的，我 <noise> 操！我要离你

我 <noise>、欸嗯、好，我 <noise> 瞧我男同事，酗、啊、我喜欢。新来的实习生，小鲜肉啊！哎呀，我喜欢，帅不帅啊？ 别人都把一个发福的中年大叔介绍给你，都被我看到你让我出去，你把我这个男朋友放在哪里？嗯、我我就坦白告诉他，我是你男朋友，而且你做伴娘这件事情我不同意，你都做三次伴娘了，再做一次对姻缘不好。我跟他老婆一样没心，我也把握几点。啊、为什么一定要让你做伴娘？ 新娘都不是自己的好朋友去做伴娘的吗？对不起啊好好我姐有什么交代？哎！表嫂哭着给我打电话，对抱住自己。不是她，她哭的时候，她是不是突然有一个变化？在，在她脸上。对。这边的脸，她哭了。你干嘛？好好说话。表嫂哭着给我打电话，让我给你找对象。 刚要哭，我就。干嘛？干嘛？好好说话。在、啊、<对>表嫂的意思是让我给你报名最火的那个相亲节目，<对>我拒绝了。什么？<laughs> 各种反应啊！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 煎蛋，鸡蛋煎糊了。啊，这个在我了。你煎蛋的时候走神了，爸给他给你煎一个行吗？啊，不用，不吃了爸，我也想吃个不焦的。 那白衣服行吗？白衣服。哇！笑。再大声点。啊啊啊可爱又迷人的反派角色蔡敏敏，穿梭在银河的火箭队，白度白色的明天在等着我们，就是这样。喵。

<坐>定，等等，坐,坐，没吃的，坐，我真的是现实。哎呀，你这太现实了吧你！我,我，我还看你怎么皮，自己玩不听话了，烦。